他说小林已经喷了哦。对啊，不是小林还没啦，小不是啊，林他刚不是尖叫，然后这样还我们发现头乱掉了。哇，小林嘛，他是小林嘛，不对啊，他不是说他是3楼？对，我想到一件事，他不是说什么辉哥跟什么哥的，我们好像没见到辉哥跟什么哥。对，然后没有啊，他们都跑走了吧？没有，他们应该跑不出去。你看门都会好吧，那应该是辉哥之类的。而且你看这边都出不去。那个应该是飞哥或小，不是。飞哥或小哥。好，来吧，我们去仓库。仓库，你有仓库钥匙吗？这是什么？符咒这符咒，小兰别再伤害人了。你们这些骗子！你们这些骗子！我没有骗你，是我太没用，没能治好你。你们都该死！你们都是骗子！但其他人都是无辜的啊！我恨你们啊！不要住手！这对啊，小林还在。小林还在。其他人是无辜的。确定不是辉哥之类的吗？我不想救他。我帮你牵制住他，你快去救你的朋友。快放我出去！为什么把我关在这里？你们在哪？我去找你们。这边有箱子。这里好冷。快用那些符咒，快封住他的气息！快，我挡不了多久。总共有5个灵体出现在这栋木屋内，找有地板，用符咒封印他。他应该是把他带到冷冻库。去救小林吧。哦，对，冷冻库。哦，应该是在那个餐厅那边，还记得吗？走，快点，先救人要紧。等下，不，等一下，我们要先去卧房拿冷冻库的钥匙，记得吗？哦，对。而且你刚还有念过，屁啊，现实。What the fuck？这个，我发现是，这个1分钟60秒，你知道这800多秒，这怎么开？哦，这个哦，原来它按钮放在上面，好帅气。哎呀，冷冻库的钥匙，我们先去救小林。所以这其实有15分钟的时间让我们去救。那我们就慢慢来。那我们慢慢来吧。我觉得慢慢来会有点恐怖。快一点啊！等下太迟了。你看你后面。小声一点，干！快进去！那什么吗？那边有一个龙骨打按不到。按到。那个我身上有10个那个人偶娃娃，我不知道，好像成就物品。所以我们有收集到10个咯。对。什么？小林，你还好吗？好冷，快出来外面，我背你。你已背起小林。然后呢？来旁边角落坐，先坐。在这里，屁啊！怎么样？假的？有好一点吗？崩溃。崩溃不用念。不要怕，我在这里。就我们这里。谢谢你，我好怕。要怎么样才能离开这里？我会想办法，你放心。只是我还有一点事情要去处理。你要去哪里？要去处理事情，把这件事情结束。那我跟你去。没关系，你先在这里，你还很虚弱，这些事情很危险。我念博的，你念小林。求你不要再把我留在这里了。为了你好，待在这里比较安全。可是我会害怕，而且我还可以帮你。好吧，那也好。谢谢你，那赶快把事情处理完，离开这里吧。如果出了什么事，你就自己先跑哦。才不会，我一定会跟你一起离开这里。你小林像 RPG 哦。这个 RPG 一样，小林加入队伍。我们赶快去。我刚看到那个灵魂，那是怎样？他在哪？在那边。赶快走！我记得祭祀房有一个，对吧？祭祀房。对。你要付出代价。那个人不是在这里吗？不要过来！搞屁哦！那不是冲很快出来打你？还有哪里啊？那哪里？想一下，好像3楼都没了哦。好像吧。2楼。对，我记得好像，那是死掉的人都要贴符咒是吗？不是，符咒不够贴啊。哦，对哦，才5张，那17个。厕所，女厕还是男厕？女厕吧。哦，对，他在这边。Fuck you！ 为什么要阻止我？我不阻止你，我们就要嗝屁了。到哪里啊？个人房哦。呢？这里吗？
不是这里，应该是被书柜砸死那里吧？是吗？哦，这里是这里哦，应该吧？被马桶砸死那里。不是这里耶，是这里、这里。OK， 好恶哦。那个，我被 K 了，我恨。我恨是，我们贴几个？我贴还有2个。那2个，那应该是1楼吧？还有2个，我看一下。有1楼。2楼还有一个。哦，碟仙那里。碟仙。碟仙在哪？这里，快点过来！哦，我看到你了，还有600多秒了。还有10分钟。全部是骗子。还有下面，还有哪？这里，不是这里。这里，我记得他说不是。他说哪里啊？哇塞！等下我看一下。不是。这里屁啊！不是。不是这里。审问房哪来的审问房？审问房在哪？这是会客室。这里不是。药水室。是不是？没有啦。地窖这个是。这里有审问房吗？通常地窖都是有审问房的地方，不是吗？好像是好吧，没东西。厕所。审问。等一下，我想到一个地方，我们拿对讲机的地方。哦，对，那个地方在哪啊？好像是在这里吧？我靠，我已经看到了，确定在这里。嘿，你好，不要打我。哎呦，bitch！这里。关门。是。我不想跟这个东西待在这里。全部都出去。走，快点，我赶快出去。我不想待在这里。出去！怎么了？我不知道。为什么？小兰，我变杨医师，小兰，你冷静下来，我有话要跟你谈。你这个骗子，我和你没有什么好说的。该住手，别再伤害无辜的生命。无辜的生命，难道我就不无辜吗？大家都痊愈了，只有我还没有任何变化。我恨你们，我嫉妒你们。一定是你把药藏起来了，不想让我脱离苦海。关我屁事哦！小兰不是这样的。对不起，小兰，都是我太自私，希望你能原谅我。10年前，我老婆因癌症丧命，当时她已怀孕9个月，却不幸宣告死亡。这波太快了。往后几年，我为了能研究出能治疗癌症的药物，废寝忘食，希望世界上别再发生这种遗憾。却在有一次抽血检验中，意外发现你的血和我的血类似。鉴定结果报告却发现，原来当年早产的女儿没死，你是我的女儿啊！她是爸爸。你现在才跟我讲这些有什么用？既然这样，为什么变心？其他人都病都好了，但我却还没好。我一个人孤独在孤儿院生活，被其他人取笑没爸妈。最后检验出癌症，送到医院治疗。你知道我有多痛苦吗？对不起，小兰，那天我原本想给你一个惊喜。那天你的癌细胞已产生变化，正想找你祝贺，带着蛋糕，带着一群小朋友，想和你顺便认亲，却发现你躺在那里。如果你能等我就好了。我不要听，怎么可能？其他小朋友原谅他吧。你们。其他小朋友怨恨他，原谅杨医师吧。就算原谅他，但你们也不会原谅我的。我们原谅你，我们还是朋友，对吧？小兰，走吧，该是离开这里了。我对不起你们。隐藏完美结局。对不起。没关系，女儿。对不起。一阵风吹来，感觉空气中慢慢没有了仇恨的气息，反而多了一份温暖，仿佛看到一个穿白袍的男人牵着一个小女孩，身边围绕的朋友离开了这间木屋。救人是我的本分。啊？一定要怎么离开这里？放心，我会指引你们出去的。你走吧，小林，走吧。可是辉哥他们让我来处理后事。先离开这里吧。离开这里以后，我和小林2个人常来这里祭拜，除了祭拜小林的朋友，也祭拜杨医师他们在天之灵保佑大家。我将这个故事告诉同事长官们，他们保持着怀疑的心态，有些人认为我在鬼扯，
但总之我还是升官了。或许杨医师是在天之灵，我们警察局又破了几件大案子，而我老婆最近也再度怀孕了。等等，下班还要去医院探望她，顺便去花店买些花好了。不知道小林，What the fuck 嘞？fuck， 我都是骗子哦。为什么？我们都解释哇，隐藏完美结局，超赞的，就还会吓我们一次。他隐藏完美结局，然后跟我说我们都是骗子。他说他不信我们，他不信我们。小林怀孕了啊，不对，他跟小林结婚，然后他跟小林结婚了然后呢，刘星，我看到这边有个墙，可以再下一次吗？你够了。等下，这持续多久啊？等下这怎么？对吼，我想起来了，南瓜。对啊，他记好聪明。这是南瓜，超厉害的尬的有没有？感谢您的游玩。谢谢你。红丝口袋哈基，一鞠躬。我不会追杀你。有四种，有 Andy True Good 4种 Andy True Good 的这是什么？我忘记怎么念了。普通的。对，普通的跟坏的。跟 Bandy。我们是玩到什么啊 ？True 的好像隐藏版结局吧？那就应该是 True 的。没有，你知道 True？等一下，我想到一件事情。什么？如果等一下我大约知道哈基这4种结局是怎样，应该是5种。你看5种，第一种就是时间我们过后，然后没有那个，应该是 Bandy。然后呢，如果我们没有救，我们没有救，不是没有救人。我们如果没有救小林的话，就是这个普通结局；然后如果有救小林的话，就是好的结局。如果我们有救其他那些小朋友，就是完美所以我们是完美结局。有救其他人吗？然后我就想一下，救小林处分好的其他人，对，没错。那就是有救其他人，没有救小林。就是搞屁哦。我们先来放这个吧，这应该是放成就的吧？成就物品，1、2、3，等一下，有10个。你还记得我说几个吗？你还记得我有说几个吗？他记得吗？赞哦！我们全部收集到了。赞哦！我还以为有好几，我不是记得有15个左右吗？原来也只有10个哦。尬的！哇，搞屁哦！我只点个感言，就吓我一次。那我们就在这边结束吧。不要在这边，我们来做个 ending 吧。OK，这地图好棒哦，而且我们竟然找到全部，还隐藏完美结局耶！而且我们救了小林，我们跟小林结婚，还生了，又再度怀孕。再度？为什么再度啊？真好啊！如果是这样的话，也多救几个人这样。好，那我们这个系列就到这边吧。各位有没有被吓死啊？感觉是我被吓死。我靠！好啦，相连剑。等一下，这不是有说什么？有要点名吗？不是吗？对，他那边我看到告示牌了，点名一位朋友。点名一位哦，我想点名2位，因为我们1人1位，不是吗？对啊。那我要点汤圆。那我就点蒙奈。我要点汤圆，好，换你们2个被吓死。中奖。你不觉得？你不觉得我们破完这张地图以后，原本不是很恐怖啊？然后结果我发现救人能够那个以后，对啊，超赞的。不觉得恐怖的气氛没了吗？超温暖的气氛，超好的。而且我们救人以后，这样能这种结局，而且成就还10个都拿到了。隐藏版完美结局应该不在4个上面吧？应该上第5。就像你刚刚说的那个最好的结局，就是所有人都救，然后没救到小林这样。是吗？应该吧。好，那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可以点个喜欢，然后想要知道我最新动态，可以点个订阅。谢谢你们的收看，我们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拜拜。